大家好，这里是天阳玄机啊。我们看这个啊，这个各个手指头的代表的运势啊，什么时期的运势啊，都是这个已经画出来了啊。小指呢，啊，又称为末指、尾指啊，为晚年的运势，代表子女缘分，包括这个晚年的一些这个福禄啊，都是从这个小指可以看得出来。小指啊，是这个比较尖啊，下面比较粗，而且呢，这个要过三关才非常不错啊。小指的高度啊，如果是超过这个食指的第三节啊，这里啊，能力非常的强，财运也是非常的广，并且呢，热情豪放啊。如果是这个小指弯向于无名指啊，那么说明呢，在婚姻当中啊，也是非常的不错啊，非常的美满。这个说明小孩子啊，就是你的子女啊，跟你这个家庭啊，处理的非常的好啊，很依赖于家庭，就是你跟子女的缘分非常的厚。就这个意思，就是小指靠近你无名指。小指的初短呢，如果是没有超过第三个关节，做事啊比较稳重，偏腼腆啊，做事的时候容易这个三心二意啊。那么小指如果是这个跟食指的第三个指节相对平衡的话，那么差不多到这里的话，那么一般比较这个重于中庸之道啊，对外面的好坏啊，这个不以物喜，不以己悲吧，就是这种解释啊，就是说不会因为外界的这种好坏过多的干扰啊，影响内心的变化，非常的稳重，中庸之道啊。那么小指如果外撇比较明显，像这种啊，一般在婚姻当中啊容易起伏，有一些这个感情方面的一些挫折啊，特别是女性比较明显啊，甚至呢这个子女缘分也是比较薄啊，就是小指外撇啊，小指我们说一定要靠近无名指就非常好啊。好了，有关这个纹理，小指的纹理呢，包括一些形态特点，就分享到这里啊。如果是有这个八字、手相、面相方面的困惑，可以看一下片头片尾。我们下期再见。